2018年风云万变，自由亚洲电台网络票选年度最受关注十大新闻，登上前三名的是。Any way you look at it, it is the largest deficit of any country in the history of our world.It's out of control. 2018年是美中关系翻云覆雨的一年，特朗普炮口直指史上最大逆差，美中贸易战子弹上膛。对于贸易战，中国不愿意打，但不怕打。美中频频交手，贸易战背后暗藏科技战、霸权争斗战的角力。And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has also used an arsenal of policies inconsistent with free and fair trade.十二月贸易战出现转机，特朗普和习近平在 G20 峰会取得共识，双方暂缓一月扩大开征关税。90天的短期休兵是为破冰铺路，或是缓兵之计。两大巨头走着瞧。2018年3月11日，第十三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第一次会议表决通过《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修正案》，取消国家主席和国家副主席的连任限制，删除国家主席、副主席连续任职不得超过两届的条文。赞成，赞成。修宪案通过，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可以终身连任，同时新修宪法也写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习近平成为继毛泽东之后权力最大的中国领导人。中华人民共和国主席候选人习近平赞成。3月17日，习近平获得人大会议一致通过，毫无意外地当选中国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顺利连任中国党政军三位一体最高领导人的位子。中国迫害新疆维吾尔穆斯林的手段加剧，一名加拿大大学生在推特上贴出卫星照，显示新疆再教育集中营的规模从2017年2月到2018年8月扩大了11倍之多，关押人数超过德国集中营，许多穆斯林突然被带走，亲人完全无法联系，遭关押的穆斯林被逼迫歌颂共产党，唱爱国歌曲，被告知不应对真主阿拉祈祷，应该感谢习近平。中国原本一再否认有这样的集中营，后来在国际高度关切之下辩驳是为穆斯林设立的职业训练营，并以维稳作为借口。中方采取有关措施完全出于反恐的需要。以下的新闻也备受关注。 Why should we do the dirty job for the Americans?特席会传出贸易战90天停火的消息，同一天，全球最大电信设备供应商华为的首席财务官孟晚舟疑似涉嫌违反美国对伊朗禁令，加拿大警方应美方要求逮捕，悄悄引燃另一场战火。Two beautiful little Chinese girls named Lulu and Lala came crying into the world as healthy as any other babies a few weeks ago.中国科学家贺建奎公布史上首例基因编辑婴儿11月诞生，消息一出，全球哗然。国内外专家谴责这项疯狂的人体实验，提出伦理安全问题质疑。贺建奎随后在基因编辑国际峰会上表示，自己会用下半辈子来负责。长春长生生物科技公司7月爆出违规生产狂犬疫苗以及百白破问题疫苗，中国祭出杀手锏，长生生物被吊销药品生产许可证，同时处以人民币91亿元罚款，创下药企最高罚金记录。不过疫苗造假风波再度掀起中国家长恐慌，不少人跑到香港接种疫苗。那谁又能保证我们下一批不会有呢？或者说我们之前打的都没有问题呢？
海航集团联合创始人、董事长王健七月三日在法国考察时离奇死亡，享年57岁。法国警方表示，王健和家人照相时站在墙的边缘，不慎失足，从15米高墙上跌落。由于当时正值中国大刀整顿海航集团，迷雾重重的海航财务状况，还被外媒影射可能涉及王岐山和习近平。王健是否真的自己跌落高墙，引起议论。2018年5月以来，深圳嘉士公司因为欠薪、超时加班，发生一连串劳工追讨薪资和争取改善劳动环境的维权运动。嘉士员工筹建工会抗争，吸引来自各地关心劳工权益的大学生声援。嘉士工人，嘉士工人，顶天立地，顶天立地，当家作主，当家作主，组建工会，组建工会。声援的学生包括北京大学、人民大学和南京大学等20多所高校精英。当这些声援的工运和学运团体开始串联，中国政府展开大规模抓捕，甚至有黑衣人强行进入北大校园，以暴力抓捕学生的骇人行为。声援嘉士工人的行动被认为是中国左翼学生和工运的再次复苏。国际刑警组织主席孟宏伟的妻子10月5日向法国警方报案，称孟宏伟于9月底回中国之后失踪。失踪前几个小时留给他的最后讯息是一把刀子的图示，表示他身陷危险。如果我的丈夫不站在我的面前说话，我不能相信任何其他形式。中国公安部随后在10月8日召开记者会，表示孟宏伟涉嫌收受贿赂，接受调查，表示要坚决彻底肃清周永康流毒影响。It was a miracle that the Chinese government was able to release 刘霞。中国知名意见人士、诺贝尔和平奖得主刘晓波的遗孀刘霞，以人道医疗为由离开北京，7月10日远走德国，摆脱软禁生活。9月，他和流亡作家好友廖义武前往美国接受颁奖。12月，再度赴美与亲友共度佳节。自由的笑容给了现实世界温柔的力量。